这双快手出自于慈济板桥环保站里头，减少垃圾，爱护地球，然后资源再回收，重复使用，哎，这样很好啊。为了重复使用，他们得在脏乱中寻找一丝回收的可能。该做有上年安尼智慧才好，有创这点咧，互咱做啦，无老人个厝代啦，会倒咧。吴琼属于丁春花，是环保幕后的尖兵，也是生态浩劫的第一线目击者。你看我们楼上那些塑胶袋真多，我真的看了会很害怕，所以说我每次出去尽量不用塑胶袋，尽量自己带环保袋、带袋子这样。有来就出来，也无来咱有法度，咱就出较济，无法度出较少嘞，安尼啦吼。为后代子孙留一片净土，他们还要继续坚持奋斗。台视新闻，接下来之工杨信姿、江梦桦、江文龙，台北报道。